给大家拍一下这个特斯拉幻星3的座椅下出风口。像我们这个座椅下面这里是有一个这种出风的管道嘛，如果说小朋友有时候把那些东西掉进去就很难清洁了，它是掉到直接我们这个车的底盘下面去的话，也可能把整个饰板全部拆掉才能找得到。所以有些比较贵的车呢，它这个地方都是有一个这种挡板的，就是可以防止这种异物掉进去。不过像那种10几万的车一般都是没有这个的嘛，所以特斯拉这个东西怎么讲呢？它装也可以，不装也可以。建议的话，如果说有小朋友还是可以装一个哈，这个也很简单，直接卡上去就行了。Model 3、Model Y 都是有的，价格也不贵嘛，就10来块钱。OK， 我们给大家安装看一下哈，先装这个主驾驶吧，因为这里是有一个这个空调管挡着，会比较难一点。我们先把这个管道给它掰开一点，然后把它塞进去，对准两边直接按进去就行了。它这个是卡扣无损安装的，不用胶布的。Model Y 也是这样子，直接卡扣安装的。然后那个老款3的话，就卡扣没那么牢固，需要用这个胶布粘贴一下。副驾这边也是一样的嘛，我们对准这个原车的弧度，然后直接两边给它按下就行了。还有就是我个人是建议大家买这种杠稍微粗一点的，这样不影响这个出风。如果像市面上有一些工厂卖的是很密的嘛，就可能会影响我们这个后排出风，那效果就没那么好。所以这款还是比较推荐给大家的。